接下来我们再来看，我很喜欢它 Word，从很久很久以前它就有了一个功能，我把字显示比例放大。假设我现在我想要输入TH，它就是代表台北市政府卫生局。你们打最多的字应该是台北市政府卫生局吧？对不对？那我只要打两个字 TH，我就打出那么多字，这也是一个提升效率的方法啊。怎么做到这件事？档案，接下来这边有一个叫做选项校定里面有一个自动校正选项。好，我看我有没有做好。我知道，我在备课的时候是备，我在我的桌机上面备课。好，我没有在这一台 notebook 上面备课。例如说，我这边输入 TH，然后把它换成是什么呢？台北市政府卫生局。好，你看我是不是打好台北市政府卫生局，然后新增，就把它新增进去。你看这边是不是有一个 TH？哎，我喜欢打那个大写，因为假设你今天打太多的那个英文单字哦，你可能会打到小写，所以我会觉得我尽可能用两个英文字母构成那个很多个文字。好，然后确定。那例如说，我在这边，我要打台北市政府卫生局，所以 TH。哎，还没有跑出来啊！不急不急，台北市政府卫生局健康健，你有看到？当你打到下一个字，它就跑出来了，自动帮你转换。因为当你打 TH，它还不知道你是不是要打 list 这个字，它没有办法判断。可是这个时候，当你打到另外一个字，它就知道哦，你只要打 TH 这两个字母。那 TH 这两个字母的话，它就是台北市政府卫生局，这样效率是不是会整个提升？你们一定要学会这一招，还有最好你自己的电脑哦，还要再设你的姓名，因为你最有可能打最多的字就是单位啊，还有姓名啊。那看你要不要把一些人的名字把它加进去，这样的话方便你去输入他的那个名字，你就不用打一大堆的字。那我的姓名，我有一个小 paper，那而且训练自己的罗马拼音，就是用那个英文的拼音，像例如说我姓孙，然后我就记录它第一个字就是 S，这样可以了解，我都是用那个它英文第一个字来去代表，这样的话比较不会有重复。好，提供给你们参考咯。那，这是属于如果我今天我有那个，就是透过打两个英文字母就可以打出一大堆中文字，其实它叫做这个档案底下的选项校定底下的自动校正选项，自动校正选项。好，那设定只要设定一次。像刚我设定在 TH，所以你去找 TH，PST 过头，这边 TH 就是台北市政府卫生局。好，那缩写你们就自己去看，它这边意思就是说，假设你打那个 THANSK，它就代表 THANKS。我们来试一下了，THANSK 空一格，你看是不是自动把它换回来？代表说，假设你拼错字，它都可以帮你自动校正功能。